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6年1月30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5篇，申命记24章17节到25章第4节，提摩太前书第5章17节到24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公义待人。人拢足爱人批评，圣经咧讲这是审判人。这种的做法通常拢是有遵照这个主观意识来做的，所以就无一定的标准啦吼。但是圣经内底记载着上帝的命令，透过摩西交代以色列人的一个标准。这个标准呢，就是上帝的标准，是用上帝的公义来对待人。申命记24章17节到25章第4节，讲甲非常的清楚，袂当共冤枉啦，袂当共欺负啦。因为呢，上帝对以色列人就显示救恩，并且带领因来出埃及，互因脱离做奴才的所在，互以色列人受偷放，会能得到自由。因此，人就应该爱用上帝的慈爱来款待人，爱用上帝的公义来批评人。经文申命记24章17节安尼讲：恁审判毋通冤枉外族人甲孤儿，嘛毋通摕寡妇的外衫做抵押，就会记得恁捌伫埃及做奴才。上主因的上帝有甲恁对遐救出来，所以我命令恁着安尼做。恁伫园里受五谷，着留有一捆未结节，要放伫园里，毋通洗得转去去摕，着留互外族人甲孤儿寡妇。安尼，上主恁的上帝会伫恁所做的一切的事祝福恁。恁拍恁的橄榄树了后，毋通阁顺迄个树尾，着留互外族人甲孤儿寡妇。恁挽葡萄了后，剩的毋通阁挽，着留互外族人甲孤儿寡妇。着会记得恁捌伫埃及做奴才，所以我命令恁着安尼做。25章，人若有争执，提出诉讼，审判官着定正直的做无罪，定做歹的做有罪。有罪的人若应该受拍，着互迄个人伫审判官面前拍伫涂骹，照伊所犯的程度甲伊拍。毋过上济拍40个，毋通拍过头。若超过40个，就是侮辱这个兄弟。牛在论五谷，毋通甲伊挂喙拢。保罗是初代教会制度的建立者，伫教会建立的基础的顶悬，除了公道、教导的宽平的规范了以外，更较重要，伊也摕到神职人员的报酬，咱讲谢礼吼。保罗用这个申命记25章的经文，提到着对待牛应该爱有的态度，用来譬如教会对待神职人员的标准。提摩太前书第5章17节到24节，保罗提到着无论是谢礼啦，还是讲控告，拢必须爱有上帝公义的做标准。遐个奥地利教会的长老应该得到加倍的报酬，特别真力伫讲道甲教示的，搁较着安尼。因为圣经讲，牛在论五谷的时阵，毋通甲伊挂喙拢。佮讲，工人应该得的工钱。控告长老的案件，若毋是有2个，还是3个证人，毋通受理。继续犯罪的人，就伫证人的面前甲因谴责，互其他的人得到警戒。我伫上帝基督耶稣甲
受选的天使的面前命令你，着遵守者的指示，毋通有成见。无论做甚物，当着拢毋通偏心，毋通随便甲人行下手礼，毋通参与别人的罪，着保守家己的纯洁。因为你的胃无好，常常破病，毋通加担啉水，嘛着啉淡薄酒。有一寡人会做真明显，还未审判就讲真清楚；有的人会做后来才显露。诗篇15篇，上主啊，什么款的人会当住你的布片？什么款的人会当徛起伫你的圣山？就是行为正直、做事公义，对心地讲真实的人。伊无用喙齿中伤人，伊无陷害朋友，无使假造谣诽谤厝边。伊的目睭藐视做歹的人，毋顾尊重敬畏上主的人。伊咒詛虽然家己揭开嘛无改变。伊钱借人，毋是为着利息。伊无受暴露，无陷害无辜。做即款代志的人会永远徛在。恳求主帮助阮学习上帝的公义，无论是对待任何人，就算是要审判人，或者是要控告人，拢得爱去遵守着上帝的公义来做。互阮无论是做甚物，拢是为着主来做，会通来应神应人。基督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